欢迎来到我们的华尔街突发节目。今天我们有3个精彩的故事要分享给大家。首先，我们来看看巴伦·特朗普，特朗普前总统的小儿子，他最近因参与政治活动而成为媒体焦点。尽管年纪轻轻，巴伦是否会追随父亲的政治脚步，引起了人们的广泛猜测。接着，我们将带您了解一下世界上旅行最多的超级游艇汉斯探索者号。这艘游艇能够探索南极半岛等罕见地区，为乘客提供独一无二的个性化体验，让人们与自然有更深的连接。最后，我们将关注英国首相里希·苏纳克如何咳嗽着开始他的大选竞选活动。在政策交流会上，苏纳克强调了世界面临的危险，并批评了反对党。这场演讲被描述为保守党2年来的第10次重置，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在这个多变的世界中，人物的故事总是充满了惊奇和启发。从政治舞台上的年轻一代，到远航探险的奢华游艇，再到英国政坛的最新动态，每一个故事都拥有其独特的魅力和深刻的意义。让我们一起来探索这些故事，发现他们背后的精彩。首先 ，Telegraph 带来了关于巴伦·特朗普 （Barron Trump） 的报道。这位美国前总统唐纳德·特朗普 （Donald Trump） 的最年轻儿子，最近因参与政治活动而成为媒体焦点。尽管最初被报道为佛罗里达州代表参加共和党全国代表大会，但他因先前的承诺而婉拒了这一邀请。这是巴伦首次与公众领域联系在一起，他在成长过程中大多被保护在媒体视线之外。尽管年纪轻轻，巴伦已经面临了批评，包括喜剧演员罗西·奥唐奈 （Rosie O'Donnell） 声称他患有自闭症，以及周六夜现场的一名编剧在推特上关于他成为在家教育的枪手的不当言论。然而，前第一家庭成员切尔西·克林顿 （Chelsea Clinton） 为巴伦辩护，认为他作为一名私人公民应该享有隐私。巴伦即将高中毕业，人们猜测他是否会追随父亲的脚步投身政治。巴伦对运动充满热情，特别是足球，并且对电脑感兴趣，拥有令人印象深刻的运动鞋收藏。尽管他还没有公开的社交媒体个人档案，但内部人士形容巴伦为善良、有礼貌和富有同情心的人。他与美国电视名人吉娜·劳登第二 Gina Loudon 的儿子博·劳登 Bo Loudon 关系密切。接着 ，Telegraph 报道了关于世界上最旅行过的超级游艇汉萨探险者号 Hansa Explorer 的故事。这艘由瑞士探险家斯文·奥洛夫·林德布拉德 Sven Olof Lindblad 拥有的游艇，是少数几艘能够探索南极半岛，而不仅仅是遵循通常的邮轮路线的私人船只之一。这艘游艇提供专属和个性化的体验，只能容纳12名客人。汉萨探险者号建造的足以承受极端条件，让客人有机会探索鲜为人知的地区，并与野生动物近距离接触。最后 ，Telegraph 报道了英国首相鲍里斯·约翰逊 （Boris Johnson） 和财政大臣里希·苏纳克 （Rishi Sunak） 在政策交流会上的演讲，预览了他们的选举主题。苏纳克强调了世界面临的危险，从俄罗斯到伊朗，并主张不应该对工党冒险，声称其领袖基尔·斯塔默 （Keir Starmer） 毫无信仰。这次演讲被描述为保守党2年来的第10次重置，但收到的掌声寥寥。透过这些故事，我们不仅见证了个人成长和探险的勇气，也看到了政治舞台上的策略与辩论。无论是巴伦·特朗普的未来之路、汉萨探险者号的远航冒险，还是英国政坛的最新发展，每一个故事都体现了人类对于探索未知、追求梦想和面对挑战不屈不挠的精神。在这个充满变数和惊奇的时代，新闻事件总是让人目不暇接，从政治领域的角力、体育赛事中的争议到社会事件的偶发，每一个故事都有其独特的背景和影响。今天我们来聊聊几则引人注目的新闻，它们来自不同的领域，但都同样展示了当下社会的多样性和复杂性。首先 ，Telegraph 报道了关于前南卡罗来纳州州长 Nikki Haley 的最新动态。尽管他2个月前退出了总统竞选，但他的竞选活动仍在进行中。令人惊讶的是，在上周的印第安纳州总统初选中，他即使没有进行任何竞选活动，仍然获得了超过20%的选票。此外，他还安排了与顶级捐助者的活动。有人试图让唐纳德·特朗普考虑将 Haley 作为他的副总统提名人，然而特朗普已明确宣布 Haley 绝不在考虑之列。Haley 在初选中的表现被视为共和党人的一个警示，他们希望在进入大选之前修复党内的分裂。接着 ，The Globe and Mail 报道了一则体育新闻，涉及温哥华家人队防守球员 Nikita Zadorov 和 Carson Soucy 对埃德蒙顿游人队明星 Connor McDavid 的犯规事件。Zadorov
因在温哥华4-3赢得的第3场比赛结束后对 McDavid 进行十字铲击，而被 NHL 罚款$5000，而 Soucy 则因对 McDavid 的十字铲击等待联盟的听证会。这一系列事件发生在比赛最后的哨声后，当时 Soucy 推搡了 McDavid， 后者随即用球棍击中了 Soucy 的腿。接着 Sidorov 从背后对 McDavid 进行了十字铲击，当 McDavid 跌倒时 Soucy 又在他的脸上进行了十字铲击。目前温哥华在系列赛中以2-1领先。最后 Yahoo US 报道了一则较为异常的社会新闻，一辆汽车在密歇根州巴特尔克里克市撞入一家成人娱乐商店。这起事故发生在周日早晨，一辆汽车偏离道路，撞穿了 Romantics 商店的墙壁。警方在事发地点附近发现了一名33岁的男性疑似驾驶，他只受了轻伤。这名男子因涉嫌酒驾被拘留，随后被送往医院进行检测和评估。事故发生时，车内和商店内都没有其他人。这些故事虽然来自不同的领域，但都展示了现实生活中的多样性和不可预测性。从政治竞选的争议、体育比赛中的紧张对抗，到社会事件的偶然发生，每一件事都有其背后的故事和深层含义。这些新闻不仅是时代的产物，也是人类多样性和复杂性的生动展示。在一个平凡的早晨，芝加哥街头发生了一起悲剧，让人心痛不已。根据雅虎美国的报道，一位24岁的年轻人 Zed Rodriguez 在前往工作的路上，步行去乘坐巴士时，不幸遭到枪击身亡。这位年轻人的家人悲痛欲绝，他们无法接受这样一位亲人在平凡的日常中竟遭遇如此残酷的命运。这起事件发生在5月10日早上7点左右，当时 Rodriguez 正在芝加哥的街头，准备开始他的一天。这起枪击事件不仅夺走了一位年轻人的生命，也让社区陷入了深深的悲伤之中。而在遥远的印度孟买，一场突如其来的灾难也在同一时期发生。独立报报道，一个巨大的广告牌在一场暴雨中倒塌，造成至少4人死亡，并有超过40人被埋在废墟下，恐怕生命垂危。这起事故发生在孟买东郊的加特科帕尔，广告牌倒塌砸中了几间房屋和一个加油站。目前救援行动正在进行中，各方力量正全力以赴寻找生还者。孟买是一个容易受到季节性暴雨侵袭的城市，每年的季风季节从6月持续到9月，经常发生严重的洪水和与雨相关的事故。这次的暴雨还导致孟买机场的航班暂时受到影响。另一边厢，在国际政治的舞台上也有着紧张的局势发展。根据电讯报的消息，美国官员认为哈马斯在加沙地带的领导人 Yahya Sinwar 并未躲藏在拉法，而是隐身于北方城市汉尤尼斯下的隧道中。这一信息对以色列准备对拉法发动的大规模军事行动提出了质疑，甚至引起了包括美国在内的坚定盟友的不满。目前，拉法东部边缘已经发生了激烈的战斗，以色列的坦克和步兵部队已经越过了城市外围的一条关键公路。这3个看似不相关的事件，却都反映出了世界各地正在发生的悲剧和冲突。无论是在平静的街道上、受季风侵袭的城市，还是在国际政治的棋盘上，人们都在经历着苦难和挑战。这些事件提醒我们，不论在世界的哪个角落，我们都应该珍惜和平，并努力为了一个更加安全、稳定的世界而工作。在巴尔的摩的一场大规模枪击案中，3名青少年承认了一级袭击和枪支罪行。这起事件发生在去年，造成2人死亡，28人受伤。检察官同意对2名认罪的被告判处25年监禁，但暂缓执行20年，而1名认罪的18岁青少年因未成年持有枪械被判处1年监禁。其余2名被告面临多项指控，包括7项谋杀未遂罪。这起案件在当地社区引发了广泛关注，人们对于青少年犯罪和枪支暴力问题的担忧日益加深。来源 Yahoo US。在另一则消息中，唐纳德·特朗普的前律师迈克尔·科恩在庭上作证说，特朗普在2016年总统竞选活动启动时曾警告他，可能会有许多女性站出来指控特朗普的不当行为。科恩表示，特朗普计划利用国家询问报发布关于自己的正面故事，以及关于竞争对手的负面故事。他还提到，国家询问报的出版商大卫·派克承诺将成为竞选活动的眼睛和耳朵。这段证词揭示了特朗普如何预料到并试图应对可能对他的总统竞选构成威胁的丑闻。来源 The Independent。 在巴基斯坦控制的克什米尔地区，针对价格上涨的抗议活动持续了第4天，示威者与警方发生冲突。这场自周五开始的暴力事件已造成至少2人死亡，包括1名警察，并有约100人受伤。
巴基斯坦控制克什米尔地区的总理已与抗议活动的组织者会面，承诺降低小麦和电力的价格，这些被视为市场的关键指标。尽管如此，暴力事件仍在首都穆扎法拉巴德及其附近地区持续。去年，巴基斯坦在获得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和其他友好国家的贷款后，才勉强避免了外债违约。虽然月度通胀率一度超过40%，但在与国际货币基金组织进行新一轮纾困谈判前，已降至17%。来源 The Toronto Star。 这些事件反映了当今世界各地面临的多种挑战，从美国的枪支暴力问题、政治人物如何应对负面新闻的策略，到经济困难导致的社会动荡。这些故事不仅折射出各自社会的独特性，也凸显了全球化背景下不同文化和政治体系下人们共同面对的挑战。在加拿大的 Betchco 地区，一个令人揪心的搜寻行动正在进行中。据 CBC 报道，当地的皇家加拿大骑警 RCMP 正在寻找一名失踪的男子 Ralph Boyle， 54岁。他最后一次出现在人们视线中是在4月29日，那时他给一个朋友发送了一条消息，说他已经开始了他的旅行。按照计划 ，Boyle 应该在5月8日被接回，但当他的朋友到达他的小屋时，却发现人已经不见了。骑警随即展开了初步的地面搜索，但并没有找到他。有人曾经提示说 Boyle 可能在医院，但这一信息被证实是错误的。目前，搜寻工作仍在进行中 ，Civil Air Search and Rescue Association 和 Yellowknife Ground Search and Rescue 也参与了进来，大家都在为找到 Boyle 而努力。另一方面，在美国，一场发生在曼哈顿大桥上的示威活动中，一个不幸的小插曲引起了人们的关注。据 The Independent 报道，一位纽约警察局 NYPD 的高级官员在试图驱散一场支持巴勒斯坦的抗议活动时，意外地将辣椒喷雾喷到了自己的脸上。这位名叫 James McCarthy 的 NYPD 助理局长在拿出辣椒喷雾准备使用时，不慎朝自己的脸部喷射。随后，他立刻闭上眼睛，转过脸去。其他 NYPD 官员立即上前帮助，用瓶装水冲洗他的眼睛，以缓解辣椒喷雾带来的刺激。纽约警察局对此事件并未发表评论。在这场抗议活动中，因为故意阻塞桥梁交通，超过100人被逮捕。而在欧洲的另一端，波兰的边境政策也引发了争议。据的 Toronto Star 报道，一些难民权利活动人士对波兰亲欧盟政府计划加强与白俄罗斯边境的安全措施，以及推行移民遣返政策表示批评。这些活动人士在波兰总理 Donald Tusk 访问边境地区，并与边防警察、士兵和警察会面后，组织了一场在线新闻发布会。Tusk 誓言，波兰将不惜一切代价加强边境安全。他引用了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以及白俄罗斯利用移民向边境施压，作为进一步加固波兰与白俄罗斯边境的理由。这3个故事虽然发生在世界的不同角落，但都揭示了人类社会中的一些共同挑战。无论是在北美的寒冷小镇，还是在纽约繁忙的桥梁上，亦或是在欧洲的边境线上，人们都在以自己的方式面对和解决问题。无论是寻找失踪的亲人，还是处理突发的抗议活动，亦或是应对国际移民的压力，这些事件都展现了人类在困境中的坚韧和互助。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度brief.com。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